来，宝贝，吃点水果吧。谢谢妈妈。怎么回事？是停电了。什么时候来电啊？不知道啊。好无聊啊，都想睡觉了。哎，来电了。你是谁呀？我叫小电荷，我给你带来了一个小灯泡。其实你的水果也能发电来点亮它哦。水果能发电？是呀。太神奇了。想让我带你去看看水果是怎样发电的吗？太好了。我把你变小一点，这样看得更清楚哦。我真能变小吗？别着急，看我的。我真的变小了。我们先拿2块橙子来试试吧。吓我一跳，好震撼啊！现在拿一片芯片插到这块橙子上，再来一片铜片插到另一块橙子上，取2根导线，分别接到铜片和芯片上。可是那里还没接上。我们要接上一个 LED 灯放在那里。注意 LED 灯的长角，也就是正极，要接到铜片这一端，而短角，也就是负极，接到芯片这一端。怎么还没亮呢？别慌，别慌，还没有完全接通哦。在有芯片的橙子上，再插入一片铜片；有铜片的橙子上呢，又插入一片芯片。现在我准备把这2片金属连接起来了。注意了，注意了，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。亮了，亮了，真的亮了。不过光线看起来很微弱啊。忘了告诉你了，这个电量比较小，要想灯泡更亮，就需要更多的水果才行哦。你知道吗？除了橙子，还有很多水果蔬菜都能发电哦。蔬菜也能发电吗？是呀。都有哪些水果蔬菜呢？苹果、柠檬、西红柿、黄瓜、土豆、胡萝卜、洋葱、香蕉、白萝卜。小电荷，你是在说相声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所以我们把它叫做果蔬电池更合适吧？我还是不太明白，水果到底是怎么发电的呢？要不要我带你到橙子里面去看看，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太好了，我可以到橙子里面去玩一下了。我们快跳进去吧！我们现在进到橙子的溶液里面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橙子溶液中的游离的氢离子，真好玩。我们现在在这里走到第1块芯片那里去看看吧。看芯片内部，向上运动的是什么？那些是新的电子，它们正在往铜片那边跑。我们拿一片橙子来讲讲原理吧。当芯片、铜片通过导线以及橙子细胞液连通时，芯片上的电子就会沿着导线跑到铜片上，铜片置换出橙子细胞液中的氢离子，产生正电荷，与电子发生化学反应，变成氢气飞走，芯片失去了电子，产生负电荷，这样就形成闭合回路，产生电流。电流的方向和电子运动的方向正好相反，因此芯片是负极，铜片是正极。这时候我们在2极之间接上一个 LED 灯，让电流通过它，就把灯点亮了。我们这里用了2片橙子，是怕电量太小，不能点亮灯泡。小电荷，你讲到我头都晕了，我想跟着电子玩一玩。好嘞，我们跳到电子上。这速度像是在坐火箭啊！是的，我们已经进入导线了，马上就要通过 LED 灯。进来才知道 LED 灯真亮啊！经过了 LED 灯，
前面就是铜片了哦。马上到另外一片橙子了吗？是的。我想到橙子里面去玩一下。好的，等着。糟了，控制不了了。啊？那我们怎么出去呢？有办法了，让橙子溶液中的氢离子获得我们脚下的电子，像我这样。好，我做到了。现在我们两个得到电子的氢离子合在一起，哇，变成泡泡了。这是氢气泡泡，我们可以飞出去了。啊！你怎么样了？醒醒，快醒醒！快醒醒，来电了。妈妈，我刚才做了一个梦，梦见自己会用蔬菜水果做电池了。是吗？可以做给我看吗？好的。